我叫白思月，是金域游戏公司高级策划。昨儿想着下班去吃个火锅，结果被老板留下来加班，今天还起晚了。老天啊，就不能让我按规划走吗？给我个剧本吧。五一记得吃饭啊！五一记得吃饭啊！早开点，思月姐早。今天这个功课，元哥啊，昨天那个客户搞定了吧？啊，你怎么这样说话？你出点子，我出马，拿捏。走。拿捏。哎，早，思月。昨天 IK 推广我有点懵啊，你看一下。我有一个类似的项目，等下推给你。啊，好，谢谢。思月，你竟然差点迟到，老大那边都陆陆续续到了。给，帮你打好的策划案。还好有你啊，墩墩，谢谢你。没事。思月，你说新的策划总监会不会就是你呀？哎呀，还没定呢，你别乱说。走，进去。这次的线下活动也是重要板块。首先，我们会举办线上投票，投票前10的城市，我们会在当地举办玩家聚会，到时候会联名一些知名 IP 做游戏周边。本次周边主打盲盒。嘿，进来，坐。这种方式过时了。啊？您说什么？哦，对 ，I'm sorry，忘了介绍了，这位呢就是我们新到的策划总监端木文宇。办活动最大的作用是宣传和吸引新玩家，卖手办，这能吸引流量吗？那您是有什么建议吗？这是你要考虑的，不是我。哎，端木，这就是你的办公室了，看看喜不喜欢。啊，怎么样？哎，4月，来的正好啊。那刚刚开会的气氛相当的不错啊。接下来我决定那个嘉年华的项目，你们俩搞定。你好，我叫白思月。不是还有其他项目吗？哎呦，这是怎么了？刚才你们不是聊得挺好的吗？你来我往，像打乒乓球那样，不错的嘛。再说了，我告诉你，思月他的工作能力很出色，而且人非常能吃苦，你就多带带他嘛。而且我们现在其他项目对于你来说没有什么挑战。行。哎，愉快决定啊！哈哈哈！啊，好了。我看他也没多大嘛，装什么装，一点礼貌都没有。对，新官上任3把火，第一天来就把我们辛辛苦苦做的文案给毙了。我还听说他以前就是这个样子，很凶，尤其是对女员工。啊，不是他姓什么？姓端？端木。啊，端木啊，这人恐怕是霸道总裁文里走出来的吧？我以为他是什么……下班了还得改方案，唉。有新消息哦。
郡主，大事不好啦！什么事儿这么着急呀？来了，那个将军来了。端木将军大驾光临，不知有何贵干？进去再说。这预告片是 AI 换脸？谁搞的恶作剧啊？这么无聊？线上流量啊，做直播。搞定。墩墩，我搞定了，看明天那个死面他还有什么好说。那个什么将军。郡主，大事不好啦！什么事儿这么着急呀？什么呀？这预告片的男主怎么是那个新来的死面瘫啊？还是个甜宠剧情，饶了我吧！我做了一些改动，材料掉落的几率变高了，但是高级皮肤所需要的材料种类也变多。我想邀请一些职业的选手来比赛做直播。我计划请一些流量歌手来唱我们的主题曲。还有其他选择吗？有。喂，哎，思月，怎么了？哎，思月，你没事吧？将军，哎，思月，退了。思月，思月，你醒啦！你吓死我了你！怎么回事？你发高烧晕倒了，端木总监去给你买药了呢。没事，应该是昨晚着凉了。该说不说，这总监还挺贴心暖男的，也不像说的那么凶嘛。哎，没事了。哦，等等我，哎，你真没事吗？思月，好点了没？你没吃早饭吗？你吓死我了，墩墩。够不够吃啊？我这里还有很多呢。墩墩，你真好。你才好呢，吃这么多都不胖。没事，你多吃一点，正好我减肥，少吃2个。对了，墩墩，你知道谁这么无聊吗？昨天居然有同事用 AI 把我和那个端木做成甜宠剧主角。有心上修。说，为什么来这儿？这次到民安城是受圣上的密令。根据可靠情报，有一伙江湖大盗就藏在此，动机不明。我打算暂住这里，秘密调查此事。暂住这里？我不允许！最后一道他来了！
臭端木，你怎么不穿衣服啊？不是吧？又来？霸道将军爱上刁蛮郡主？没有，难道不是这个？墩墩，你最近有没有看过一部剧，叫《霸道将军爱上刁蛮郡主》？没有啊，新剧。好看吗？很抓马。抓马？没有哎。思月，你要不然还是请假回去休息吧。我这个还没做完呢。吓死我了！还好没有跟剧情一样。白思月，你的快递！哎，来了！啊！完了！好烫！真是烦人，躲都躲不掉。烫伤的剧情还是发生了，怎么被烫的位置还能跟预告片不一样啊？后背的布白准备了，怎么不按套路出牌？给他送个烫伤膏吧。总监，这个烫伤，你怎么不穿衣服？不会吧？哎呀！别摸了。是，思月，我是脑子烧坏了吗？总监，端木做我的娘来，你看他们，是怎么回事？我对不起，对不起，对不起！哎呦！看什么？看够了吗？这一次绝不能被预告片牵着走了。11点了，又要打车了，好贵。端木总监去给你买药了呢。
怎么还没有司机接单？哎呀，好困哦！哎呀，老天爷，赐一个可以接我下班的男朋友吧！求你了，老天爷！上车，不用了，快点儿！老天爷，我可什么愿望都没许，您可别当真啊！要不要说点什么？住哪儿？文景路那边，今天那个事情，抱歉啊。算了。导航搜索文景路。已为您规划好到文景路最佳路线。糟糕，对少爷好像有催眠作用，眼睛要睁不开了。白思月，白思月，文景路到了，你在哪儿下车？白思月，白思月，知道。这个表情可以吗？一会儿要严肃，不能笑。今天是不是要碰到了？好紧张啊！刚才我到底在说什么？会不会太装了？是你的事儿，不是我的。这话说的真无语。这么沉。我不会飞，在没有你的，在没有你的别乱动。宇宙，一切很黑，黑到无法，黑到无别法动抵达。
若是你今干嘛让我加班？回答死面疼。不是你，我不要讲假。这是我和端木总监，现实怎么跟那个甜宠剧的预告片一样？我的生活被剧透了吗？我不要，不要被安排。这次又是哪家？一家游戏公司，事成后3倍报酬。原来是你在的公司啊，4月事件。我这是在哪儿？昨天晚上，哎呀，老天爷，赐一个可以接我下班的男朋友吧！上车。糟糕，退烧药好像有安眠作用，眼睛又睁不开了。难道？思月，我刚刚看到一个小哥哥，他好帅哟！谁啊？哟，你呀，起来。自从遇到那个端木就没有好事，这2天还是避开他吧。墩墩，我今天不跟你一起上班了。有新消息哦！怎么又来了？起来了。早。走。我先去上班了。等一下，过来先把早餐吃了，吃完我们一起走。不用了，不用了，我得回家换衣服。没那个时间给你。
去的路上我们讨论工作。那个，我们昨天没发生什么吧？没有。那就。总监和思月一起来上班的哦。真的耶！我刚刚也看到了，他们还手挽手呢。总监早。早。他们都怎么了呀？已经到公司了。总监早。你看呀，我就说吧。哎呀，4月今天连衣服都没有换，这肯定是。你们这是干嘛呢？还能干嘛？没干嘛，别乱说。你们都很闲是吗？哎呀，散了吧。对。新的方案你准备好了，汇报一下吧。供应商的资料你也整理一份发我吧。我又不是你助理。红毛那边约我们明天过去一趟，可能是直播流程有问题，你提前做一下准备，看我做些什么调整。好的，总监。对了，记得吃药，多喝点水。哦。五一，吃饭。有新消息哦。该不会在身上吧？将军，请自重。什么老土的剧情，还将军请自重。要是现实按照这个甜宠剧发展，那我岂不是要跟端木谈恋爱？好可怕！等等，不会只有我一个人能收到预告片吧？最近你有没有看过一部剧叫《霸道将军爱上刁蛮郡主》？没有啊，新剧啊，好看吗？
公司文件也没有。这台也没有。哪位大哥，别开玩笑啊！小美还年轻，你别带我走啊！我什么都没干，我什么都没干。遥远的星，微弱的光，是我唯一的方向。若是你，请你回答，不是你，我不一样挣扎。Cause you're always in my head, always in my head。在有你的世界，一切才唯美。将军，请自重。将军，请自重。应急灯功能正常，已恢复供电。我刚才说什么呀？老大，我先走了。什么将军请自重？将军，请自重。将军，请自重。将军，我是脑子烧坏了吗？难道说这一轮是双人玩家，不能把白思月拉进来？得想个办法。大胆盗贼！你是谁？老熟人了，德木将军，你不要过来啊！黑衣人公文，难道公司要遭贼？不错不错，
那我们就按照这个方案执行了。好的啊。哎，还有个事，上个星期有个游戏公司找到我们，说要3个月之后搞个游戏直播。我看了一下他们这个项目，很像超时空，不过听说他们现在这个游戏连个雏形都还没有。啊？他们想3个月做一个游戏？怎么可能？这是哪个公司啊？这个吧，我就不方便透露给你们了。好，那我知道了，谢谢啊。那我们就先撤了。好的，谢谢。好，好，再见啊。哎，端木总监，稍微等一下啊，端木总监。还有个事情想请教你一下，就是那个超时空拯救第4周末要怎么过啊？4周末其实我也没过，我儿子一个人玩的无聊，我还想和他2个人一起玩呢。这个的话，我也帮不上忙。哎，好吧，那谢谢啊。好，那我们先撤了。好的。第4周末很难吗？你没玩过超时空拯救吗？我玩过啊，我卡在教学楼那关了，然后我去找产品经理要了攻略。想要打通超时空需要的线索太多了，牵一发而动全身，只要有一点疏忽，可能就会前功尽弃，然后陷入一次又一次的循环。那你通关了吗？啊？怎么了？哦，对了，老大，公司最近要遭贼。你最近怎么神神叨叨的？不是，真的要遭贼！你看红包直播的那个人都听说了。你还是把你的精力放在方案上吧，好吗？我到底在干嘛？一会儿对你好，一会儿又那么冷淡，到底什么意思呀？东西收到了，金玉说。下来就等你好消息了。好久不见，最近还好吗？吴姨，吃饭。好久不见，紫薇。好久不见。陈功业状元到。
我就说你今年一定高中。多谢郡主吉言，不知今日可否请郡主一起用膳？可以呀。这位是将军、参军这几年都是陈功业公子陪着郡主，他还是今年的状元郎呢。陈功业，没想到咱俩还能成为同事。对了，你们公司有什么需要注意的吗？这种方式过时了。那您是有什么建议呢？这是你要考虑的，不是我。你们都很闲是吗？哦，新来的总监有点凶。是脾气很差吗？哎，思月，你怎么了？没事吧？哎，思月，你怎么了？这总裁还挺贴心暖男的呢，也不像听说的那么凶嘛。也不是，其实按时完成工作就好了，也没什么。好吧，那你先下去，我去停车。嗯。过马路小心哦。嗯。早啊，总监。你今天没开车啊？没有，车送去保养了。哦。我朋友今天刚好入职咱们公司，开车就把我送过来了。哦。谁又惹他？思月，你今天怎么这么早啊？给。哦，不用，我吃过了。朋友刚好开车过来，我顺路过来。啊，是那个端木总监吧？不是，你想什么呢？快看，是那天我遇到的很帅的小哥哥。思月，谢谢。你俩认识啊？是你啊。你好，我叫陈颂。你好，你还记得我？大家都叫我墩墩。你好。你好，墩墩。你好，你好。你好。好了，别你好了。这是我学弟，咱们新同事。他就这样，习惯就好了。没事。哦，工位在那儿。那我先过去。哎，别看了，口水都要流出来了。快坐下吧，上班。快！今天我们欢迎一个新同事，陈颂。大家好。好了，现在大家都汇报一下自己的工作进度吧。从渊哥先开始。我先开始啊。好的。上周我们更新了一些补丁，但是后台收到了好多投诉。昨天的预告片明显是公司会招贼，会是谁呢？元哥，老员工了，为人 nice， 笑口常开，他不可能偷东西。涛哥，人家去年还拿了优秀员工呢，不可能。小爱，人家那么可爱，怎么可能偷东西？不对，人不可貌相。
我不说你也不敢信，端木那家伙会偷偷看甜宠剧啊！有可能，有可能，凡事皆有可能。还有墩墩，为什么会这样子呢？陈颂，哎，人家第一天上班你就怀疑人家，太不像样了。你可以把例会和一些老角色更新一下嘛，还可以在里面加一些小彩蛋啊、小成就啊，对不对？这些也交给墩墩去做吧，好吗？我那么在意陈颂干嘛？总监，我跟你说的都是真的，什么呀？公司要被偷了。你又发烧了？没有，你相信我，我看见了。看见什么了？不是，哎呀，你得信我，反正。好了，回去工作吧。走。不是，你信我，总监。总监，我说真的呢。总监。5、4、3、2、1，下班。耶！走了，宝贝们，还有约会呢，拜拜，明天见喽。思月，我先回去喽。哦，拜拜，拜拜。记得报程啊。等我。放心吧。走了走了走了。来，一块打成同车比。哎，总监，总监，你今天不加班？都工作完了加什么班？你忘了我？不是，你忘了我跟你说的？说什么？我今天晚上要在这守株待兔。早点回家吧你。哎，我思月，你还不走吗？我加班。那要不要我陪你啊？不用。好吧，那我走了。拜拜。时间怎么过得这么慢呀？难道这都是我最近加班太累出现了幻觉？不会是我神经出问题了吧？这人是谁呀？这也是你安排的吧？
你这是违法的，知道吗？站住！别跑！站住！你知道源代码就在里面，还故意在外面先寻找一番，好营造自己不熟这里环境的假象。你为什么要这么傻？涛哥，到底是谁指使你这么干的？这游戏再这么做下去就完了。你什么都不懂，不要多管闲事。偷了墩墩的门卡，还想栽赃人家什么？没办法，是自己选的。白思月，白思月，赵姐，姐呢？姐，好了，醒了，睡得怎么样？姐呢？贼？抓住他！别让他跑！救难！我习惯这样抱着你，每天送送早点都没问题，请不要对我的真心若即若离。习惯这样看着你，就好像看见满天的小星星，你就有魔力，连我都觉得不可思议。哇，太精彩了！谁呀？他们到底在说啥呀？半夜就……嘘，名场面还在后头呢，快看！这又是谁呀？这是咱们公司晚上这么热闹啊？你还认不出来啊？看，哇，真没看出来啊！哎，你们在看什么呢？啊，怎么没了？我们关了。好看吗？哎，我还有线下会议，我先走了。哎，你所谓把遥控器给我呀！思月，冰美式双倍浓缩，没错吧？谢谢啊。没事。太难了。那我做前台。嗨，我可以坐这里吗？哦，可以啊。咦，没想到我上班第2天就碰上团建。咱们公司平常福利都这么好的吗？哪有？其实平时甄总都很抠的，像铁公鸡一样。就是点下午茶的时候还 AA 呢，一次都没有请过。这样的吗？还有没有什么八卦跟我分享一下？哎呀，多着呢！我跟你说，哎呀，上次我也这么觉得。我偷偷跟你说，蹲。我跟你说，上次请的那奶茶还是我花的钱呢，都没敢跟他提。他那铁公鸡肯定不会给我。对，还有之前那个小美也跟我说过。哎呦，我跟你说，他那些铁公鸡的事都说不完。你以后啊，在时间长了你就知道。而且你以后有什么需要帮忙的，尽管来找我，都可以。端木呢？端木将军，他不是刚出去吗？这家伙又想不辞而别。郡主，等等我，郡主！哎呀，郡主！端木！端木！
今天七夕我们去放纸船吧。4月，国家有难，匹夫有责，原谅我的不辞而别，待我凯旋。走。干嘛不躲开啊？对不起，当年我不辞而别，是怕我回不来了。我亲亲，还是我亲上去的，怎么办？平时不上班的时候，现实不会真的跟预告一样吧？看电影啊，还是看书啊？哎，那我们下次一起去看电影吧。我听别人说新上那个电影特别好看，一直没有找到人陪我去看。好好好，那我这几天还是避开他吧。好舒服。墩墩，哎，4月，快过来一起玩。快来，端木呢？端木将军。不行不行，我不可以碰到他。不了，我吃饭了。胆小鬼，我去找你啊！哎，糟糕糟糕！碰我的！还长这么大个子了，我来。再来！是，一起来！别碰我的！别跑！我怎么了？头怎么有点晕晕的？我不会累，越过原野，也越过黑夜，白昼遥远的星，微弱的光是我唯一的方向。若是你，请你回答。不是你，我不一样挣扎，已经在这里，
无数个春秋，无数个冬夏，只叫 You're always in my head, always in my head, always in my head, always in my head。 一定是因为这个预告片。哎呀！不行，我不能这样被预告片带着走。思月，你干嘛呢？我刚找了你好久啊。我没事。哎，你泡澡泡的怎么样啊？超级舒服。我跟你说啊，这个温泉水它就是不一样，泡完皮肤都滑滑的，而且那个自助餐真的超级好吃，吃的我好饱啊。思月，你脸怎么那么红啊？有吗？空调坏了。那个自助餐特别好吃是吧？我饿了，我先去吃饭了啊。你想吃什么？发消息给我，我给你带啊。你给我发消息啊！哟，思月，你这是？你那么着急干嘛去啊？我饿了，我要去吃饭。那正好，我们一起。走。文宇啊，爸爸的人生充满了戏剧性，也充满了无趣。每一天我都会看到第二天发生的任何事，有些是我们期望的，有些让我们绝望，但是都改变不了。强行改变可能会让后果更糟糕。希望你的人生一切正常。如果你也碰到了奇怪的事，切记不要强行改变，不要付出情感，就不会受到影响。我记得你上学最喜欢吃这个了。好，谢谢啊，你还记得？怎么，是不喜欢吗？哦，没有。来尝一尝。端木总监和你好像关系还不错。没有，就普通同事。我是听同事说，端木总监好像喜欢你。是吗？谁说的呀？怎么可能？他天天让我加班，怎么可能喜欢我？你想多了。那就好。什么嘛？我不发信息，你也能先发给我呀。今天是有什么心事吗？没有，就是手机快没电了。那我先回去充电了，拜拜。谢谢你的蛋糕。这边温泉挺舒服的。是啊，晚饭也挺好吃的。我也觉得晚饭也不错。你开心吗？开心啊。知道了。那谢谢你的款待，蛋糕很好吃。早点休息啊。晚安。拜拜。
房间比较紧张，委屈一下吧。好，那我先去洗澡。去吧。墩墩，我哎，你没睡啊？想什么呢？4月，你说咱俩是不是塑料姐妹？什么呀？咱俩之间没有秘密。那你老实说，你刚刚干嘛去了？啊，我在房间啊。不可能！我刚刚明明回房间叫你吃饭，你都不在。说，你是不是跟陈松？不是，没有。那你就是不肯告诉我，你就没把我当姐妹。哎，这天天，我说，你说，那个，我刚才跟端木总监，接吻了。接吻了？你俩哎呀！晴姐，喂，晴姐，晴姐，我跟你说，4月她谈恋爱了。没有，你别乱说。晴姐，没有啊，没有，你别听着说。有，他就有。怎么回事啊？思月，你和谁呀？那是一个意外。所以说，端木是你们的上司，陈颂是你的小学弟，他们俩都对你有意思。对，不对？哎呀，你们怎么就不听我说呢？哎呀，好了，我下周去找你们玩，亲眼考察考察。好，到时候我再详细的跟你说。好嘞，拜拜。哎，思月，你给我讲一下细节，你们俩是怎么打扮的？我急了，你给我详细说一说，你们俩细节是怎么样的？哎，你别睡，给我起来！来了，思月，总监回你信息了吗？你说这男人怎么亲个小嘴还这么害臊？实在不行，你就主动给他发信息嘛。不要吧。其实陈松也不错，长得白白净净，小奶狗比小狼狗好。嘘，你怎么不上去啊？总监和甄总不是也没上吗？他们已经坐车走了。啊？别等了，快上去吧。小奶狗也挺好的嘛。哎，都方便的了。来，上车。好。哎呀，正好啊，跟你说一下情况啊。上个季度的超时空数据出来了，你看看。新增的玩家呢是多了，但是退游率也增多了。好，我知道了。那我回公司一趟，整理一下数据。来不及了，去上海。
总监干嘛去了？这都消失几天了？这不行啊！主动出击啊！我才不要出击呢！也对，天天有小奶狗守护着，要什么闷骚总监呢？还说，不敢了，不敢了。有新预告片了吗？最好再也不要有。有新消息哦！来，说曹操来，来，今天我来陪你看，我倒是要看看是什么样的预告片。4月，看我给你带来了什么？哇，老李家的米糕。好久没有去民安城了，不如陪我去集市走走。不好意思，今天不方便。走。这个应该是 AI 换脸吧？怎么这么像？想的太简单了，简直就是 bug， 可以预言。不过4月你可真行。怎么才能摆脱这个预告？有了，我就不按你说的来，看你能怎么办。还不错。材料什么？哇，老李家的米糕。没什么。明天步行街有个市集，好像还挺好玩的，要不要一起去逛一下？明天啊？不行，我有朋友要来。好吧。这真能使啊！这也太戏剧了吧，太神奇了。于总，端木，这么巧啊？那个，我想请教你一个问题，可以吗？你说，就是最近几年的游戏趋势，你觉得怎么样？下午1点，会议室开会。不是吧4月，你的总监大人回来了，周五了回来干嘛？周末回来吗？要不请假算了，说消失就消失，才不想看见他。我习惯这样抱着你，你轻松松早点都没问题，请不要对我的真心若即若离。习惯这样看着你，就好像看见满天的小星星。你在干嘛呢？地毯，我用地毯擦擦鞋。别迟到了。等一下。你们先，我下一趟。上啊！没事儿，我们下一趟，拜拜，拜拜。总监，您回来了，早上好。早上好。
那个都别迟到了，上来吧。好啊，总监。来，走吧。思月，陈松肯定是去给总监叫板啦。进。总监，这是东南亚的策划案，4月已经审核好了，让我给您看看。叫什么版？当然是为了你呀！小奶狗变小狼狗，嗷呜！那个谁，什么？告诉我，给我离白4月远一点！不，也有可能。你什么意思？你说我什么意思啊？你胆子挺大呀！我看你胆子也挺大的嘛。今天早上的事儿我还没收拾你呢。哎，不，我错了，思月，我错了，思月。哎，你细化还没做呢，我下周不是要……靠你了，追总监这件事情包在我身上，帮你出谋划策。你胆子是真的挺大的。等会儿开会，我看你怎么办。不是吧？这么快更新？4月，我明天就到了啊。OK。游戏有试玩吗？感觉怎么样？还不错。我觉得可以用游戏中的道具名去和品牌做联名，来提升玩家对我们超时空 IP 的感知度。很好，参考一下技术部那边的用户数据，出个策划案。好的，您放心，最近也会多去技术那边转转。好，那我去下洗手间。等一下，你帮我把电脑拿到会议室。好。怎么对面有人？总监来了。总监，您电脑给拿过来了。好，那我们现在开始吧。看来不能冒进了，稳住。现在我们这个小组只负责嘉年华活动，直播部门已经没有什么问题了。明星表演赛，现在还有什么问题吗？已经沟通过了，没有问题。现在做的是直播流程的细化。我还没有收到，你什么时候可以给我？这个总监，明天给到您。好，你们相互配合好，不懂的就多多沟通。好的。有什么问题，我都会请教4月的。这么看着我干嘛？这么快就查到了。好，那今天就先这样了，散会。哇，看到没有？看什么？总监他吃醋啦！哎呀，对了，晴姐明天来，她要是知道咱俩明天加班，那你明早赶紧跟我一起弄完吧。哎呀，你最好了。
这个好好吃啊！那还有那么多呢，昨天刚买，尝尝。完了，我又重了，前天买的衣服又穿不下了。知道自己重了就赶紧减肥吧。对，刘畊宏女孩跳起来！噔噔噔噔噔噔噔！哎呀，行了，停了，赶紧写方案，等会儿晴姐来了。快，做到哪儿了？我看一下。还差一点，一会儿给你。好，那你快点，答应了明天要交给端木的。啊，端木？哎呦，叫的好亲切呀！少来了，快点做，等会儿晴姐来。有心上修，有心上修，有心上修，没完没了了是吧？思月，其实我一直对你都很……思月，端木，啊！我脚崴了，不要这样搞我好吗？思月，不然你救救我吧。墩墩，你救救我吧！哎呀，谁啊？ Hello， 你怎么来了？谁啊？哎，陈颂，你来啦！我来给你们送奶茶。哇，谢谢！哎，来，进来。哎，什么意思啊？我这才刚到，我还没进门呢，就把我赶出去是吧？你终于来了，你不知道我经历了什么。我这不是来了吗？啥情况呀？哎，你先让我把奶茶放下吧。你好，欢迎光临。那个我看一下花。鲜花都在这边。你好，帮我拿下这束花。好。谢谢。不客气，我去给你打包一下。思月，您拨打的电话正在通话中。你没事吧，思月？没事，骚扰电话。你好，晴姐，我叫陈颂，您叫我小陈就可以了。虽然初次见面吧，但我经常听思月提起你。别，我可不敢当。小宋哥大名，我可是如雷贯耳，对吧，墩墩？对。你没事吧，思月？没事，骚扰电话。
您好，秦姐，我叫陈颂，您叫我小陈就可以了。虽然初次见面吧，但我经常听思月提起你。别，我可不敢当。小宋哥大名，我可是如雷贯耳，对吧，墩墩？对，我经常在秦姐面前提起你。没有。你快点弄方案去，我们好不容易聚聚，结果又变成聚众加班了。思月，帮我。那我帮你吧。太好了，你果然是人帅心善，我果然没有看错你。来，思月，回屋聊聊去。那我这个不会啊。那我教你。怎么一直不接电话呀？刚谁打的电话？这么惊慌失措的？端木吧？说说吧，什么情况了？看你纠结的，打回去问问不就得了呗？不好吧？这我才刚刚给人家挂了。这有什么呀？你又不是小孩子了，打回去。哦。哎，我跟你说，你这个小学弟啊，可不简单啊，你得多注意点儿。啊？你信不信5分钟之内他肯定会敲门？不能吧？谁啊？啊，是我，我想给你们送点水果。啊，不用了，我们换衣服呢。啊，那好吧。看吧，你怎么知道的？总之啊，我跟你说，你这个小学弟不简单，小心一点儿。接啊，免提。喂，那个你家在哪儿？我有一些话想跟你说。你问这个干嘛？就是我现在就在你家楼下，然后晚上想跟你一起吃个饭。那个我这2天朋友在，要不过2天？那好吧，那我们就改天再约。墩墩说的没错，你果然沦陷了。我才没有呢。搞定。太厉害了，这写的太好了吧？还行吧。这样，你把它收整保存一下，然后去厕所。好。给你。我们晚上去吃点啥呀，秦姐？我也不知道要吃什么呀。那我们出去问一下墩墩吧。行。我来的时候看到楼下有家面馆。怎么样？出去吃饭吧。我刚喝的好饱啊，要不然你们去吧。而且我的方案还有一点点就写完了，要不你们先去吧。你们想吃什么？我没想。我们就附近随便吃点吧。没事，秦姐，我就住这个小区，就给个机会，让我略尽一下地主之谊。三木，只要我跟陈颂去吃饭，不就不会崴脚了？哦，对，我请大家吃。我喝你那么多奶茶了，也该回请你一次了。走吧。走吧。墩墩，你
回来的时候还是帮我打包一份吧，谢谢。嗯，那你坐吧，拜拜。好，拜拜。按照预告片来讲，端木应该也在附近啊。端木，果然预告片很准。也不知道他吃饭了没有。我为什么要关心他有没有吃饭？喂，老赵，确认资料没错是吧？好的，我知道了。这家店味道还不错哎。好久没来吃了。是啊，吃好饱。那这样，我去开车，你们等我一下。好，好不好？沈总，沈总，这人怎么骑的车呀？陈宋，你没事吧？没事，没事。这家店味道还不错哎。好久没来吃了。是啊，吃好饱。那这样，我去开车，你们等我一下。好，好不好？沈总，沈总，这人怎么骑的车呀？陈宋，你没事吧？没事，没事。你能这样吗？可以，可以。晴姐，你先回去吧，我打车带陈宋去医院看看。嗯，走。你这也太脆弱了。好，坐。你就好好在家休息吧，这几天别去上班了。主要是我刚上班没几天，这样会不会不太好啊？你都伤成这样了，你好好在家休息，有什么工作我给你发消息。行。好了，你好好休息吧，我先走了。拜拜，注意安全哦。好。人员，陈宋，陈宋，怎么会这样？没有关系，没事，没事。难道？后面还有？你怎么那么不小心啊？我自己来吧。又不是第一次帮你擦药了，你害羞什么？是这里吗？啊？我好像不疼了。你怎么样？
难道是因为我故意不按照预告片走，才导致陈松受伤的？思月，你去哪儿？我去上班啊。上班？你这，进，进来，坐，都伤成这样了还上班，能闹？你想吃什么？我给你带过来。早饭。谢谢你啊，思月。客气什么？最近的工作我让他们说一下，交接一下。你最近好好休息就行。好啦，我先走啦，拜拜。拜拜。我的、墩墩的、陈颂的都在这儿了。电子版刚才也发你了。你师弟陈颂现在怎么样了？不太好，他路都走不了。没那么严重吧？我听说不就是腿骨折了，手也错位了吗？这还不严重？哦，对了，我晚上得早点走，我得给他送饭。随便你吧，早退扣全勤。你看什么？思月。今天晚上我跟你一起去吧。啊？我这不是体恤员工嘛，正好我手头也有几个项目的细节需要跟他对接一下，就这么定了。去吧。哦。情况。思月，我来送饭了。哎，你快坐，快坐。快坐。下班晚了点儿，没等急吧？没有。思月，我感觉你今天怎么心不在焉呢？啊？没有吧，就是工作有点累。那个，等会儿跟你交接一下。好啊。那个思月，我一天没有上洗手间了。你终于来了。还不走？走啊！总监，要不你从后面拖住我自己来。那我帮你拖。我自己拖。你自己拖。你拖得太粗鲁了。那你快点。不用，我自己来。快点！你不要那么粗鲁好不好？咱们快点。你这样我很疼。哎，快！你快点！你这别！来！一天没有上洗手间了。你终于来了。还不走？走啊！
总监，要不你从后面拖住我，我自己来。那我帮你拖。我自己拖。你自己拖。你拖的太粗鲁了。那你快点。不用，我自己来。快点！你不要那么粗鲁好不好？咱们快点。你这样我很疼。技术部那边说，这个 bug 是有根源性的，不好修改。玩家发现之后，肯定会有人带节奏。小艾，你做一下公关准备，还有思月。墩墩，你也给个决策方案。啊，散会吧。对不起，我来晚了。啊？哎呀，我怎么感觉后背发冷？这大冷天的，谁开的冷气？这可不是冷气好吗？是霸气。休息一下，等一下来我办公室。好羡慕。喂，我知道，我担心他发现了什么，已经想办法避开公司一段时间了。不好意思，我不喜欢被人指挥。怎么还这么疼？那个早上超时空有个 bug， 我们需要做些准备。那是他们技术部的事情，关我们什么事啊？我担心有些玩家发现之后会乱带节奏，我不了解的话，不知道怎么去定公关策略。让陈宋辅助吧。陈宋，他都受伤了还折腾他？怎么，你心疼他啊？陈宋，那就先这样了，你先消化资料，我给思月讲讲刚才的情况。好的，总监，我脚已经消肿了，明天我会跟技术那边了解情况，然后等我明天去公司了给您汇报。不对啊，他不是还受伤了吗？你说什么呢？啊，没事。哦，对了，那天你要跟我说什么？我那天找你其实是想跟你说一些话，结果发现陈宋他……陈宋？咋了？你要跟我说陈宋的事儿？不是，我是想拿些东西给你。你这是在吃醋？我没有。没有，那就是我自作多情了。那既然是这样，那你那天干嘛？为什么要亲我？那天不是你先亲的我吗？
他都受伤了还折腾他。怎么，你心疼他？哎，你看，啊，思月你怎么了？顿顿，你自己去吧，我就不去了。你给他送过去吧。为什么？这都快到家门口了，你为啥不去了？哎呀，肚子好痛，你去吧，我有点不舒服。去吧，你去吧，陈总好饿呀，我不太舒服，你去吧。我自己去。思啊！怎么是你啊？啊！怎么是你啊？我懂了。晚上好。端木到底什么意思？哎，还是要跟他说清楚。我不会累，越过原野，也越过黑夜，白昼遥远的星，微弱的光，是我唯一的方向。谢谢。我今天来找你是为了陈颂。陈颂，你和他……你别误会啊。来，你看看这些吧。陈颂入职过的每一个公司，不是倒闭，就是核心技术被盗。你觉得奇不奇怪？不可能吧？他应该干不出这样的事。他没有你看到的那么简单。反正你离陈颂远一点。谁啊？是我，思月。我听说你生病了，我过来看看你。怎么了？等一下。干啥？这，来，上去。不上。那你进去。老大，我求你了，那你别出声音行吗？求你。千万别出来！思月，听说你不舒服，没事吧？我没事。你手没事吧？你应该好好休息，你赶紧回去休息吧。我们明天见啊！拜拜。等一下。怎么了？我有话想对你说。你说。思月，你找个地方藏一下，快藏呀！总监，你好啊。思月，你是不知道，我刚才不是去给陈颂送饭吗？然后你知道他怎么样吗？你就应该在的。他就这样站得笔直的，然后拿出一束花，给你一束花，你知道吗？刚刚他是给你的，我老尴尬了，又不是给我的。
对了，你上次跟端木总监不是在温泉那里给亲上了吗？哎，这个事要是他俩知道了，是不是要打起来了？明天再告诉我，求求你了，求求你了，求求你了！走吧走吧，真的累了。明天我送你上班吧，刚好你给我讲一下这几天落下的工作。不是，你这手还伤着呢，明天咱俩打车吧。好啊，明天见。好了，别看了，走走走走走。这都什么事儿啊？有新消息哦。停更？怎么这个东西还能停更啊？哎呀！看来恢复的不错呀。4月把你照顾的挺好的。还行，谢谢总监关心。那明天公司见。不用，我送你们两个去。那多麻烦总监啊！我跟4月自己不麻烦。工作的事情我们聊。给你买的，听说这家很不错。不用不用不用，谢谢啊。都是你爱吃的。学长，还挺好吃的。说停更就停更啊！墩墩，你说预知未来是好事还是坏事？当然是好事了，这不是超能力吗？超能力？喝吧。讨厌啊！想什么呢4月，你今天有什么安排吗？我晚上没什么事儿。那晚上要不要一起吃饭？你这些天这么照顾我，我还没有好好感谢你呢。墩墩要不要一起？好啊好啊，我没问题。哎呀，4月你就一起去嘛，我们已经好久没有一起吃饭了。好，那说定了。
思月，游戏 bug 的问题还没有解决，你预备一些解决方案。好。陈松，你是学计算机的是吧？对。我电脑出了点问题，现在技术部也没有时间，你可以帮我看一下吗？好。那我先过去。嗯。问题不大，总监，我可以搞定。就是我这个手吧不太方便，可能会稍微慢一点。行，你慢慢来。好。我去倒杯水，你不用着急，慢慢弄。好。思月，我感觉端木总监好像对我有意见。没有吧？你想多了。就他看我的眼神好像怪怪的，说不上来。不会，他看谁都一样，他就是脸比较臭。好吧，可能是我想多了。思月，我这个太好吃了。你不是要减肥吗？我吃完这一顿一定减肥。不过慢慢吃，还有呢。吃饱了，我们走吧。我电脑忘在办公室了，要不你们先回去吧，我去拿个电脑。啊？好。拜拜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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。要不我们也走吧？行啊，那我去把车开过来，你等我。好。改成双人模式，2个玩家一起玩，这样社交有了，难度也降低了。不改双人模式，风险更大。啊？我喜欢你。我们总争辩，冷眼抱怨，爱成了深渊，梦魇沦陷。思绪和理智降到冰点，却把胜负当成了我从很久以前开始就一直暗恋你了。现在我再也没有办法控制自己的感情，我总是忍不住想去关心你。我们都过于在意耀眼表面，我们都过于热却敷衍狡辩，
现在说抱歉，能不能别说？我再也不想只做你的同事、你的学弟、你的朋友。4月，陈松，我们总争辩冷点抱怨，爱成了深渊，梦魇沦陷。我知道了。思绪和理智涨到冰点，却把胜负变成了焦点。我们根本不会去怀念道歉，我们根本不留恋往昔瞬间。我们把爱一边掏钱，把对方真心去糟践。我们都过于在意耀眼表面，我们都过于绕圈敷衍狡辩。现在说抱歉，能不能别说再见？你拒绝陈颂是因为端木吧？你们到现在都还没进展。我也不知道端木喜不喜欢我。要是他不喜欢我，表白失败，那多尴尬呀！你喜欢端木就去找他呀。世界上所有美好的关系都是双向奔赴的。我不会累，越过原野，也越过黑夜，白昼遥远的星，微弱的光是我唯一的方向。若是你，请你回答，不是你，我不一样挣扎，已经在这里无数个春秋，无数个冬夏，直到 You're always in my head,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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 you're always in my head, always in my head. 其实我和你一样，被剧透了。你说你也收到了预告片？你是白郡主，我是端木将军。那你为什么不早点告诉我？这样就可以避免掉很多东西。我也想过避免，但是每次还是会按照预告片发生。就好像上次预告片明明是我受伤，我故意不按照预告片走，就变成了陈颂受伤。就好像我们一定要按照他走，不然就会有不好的事情发生。我也发现了，所以我们不能被预告片控制，是吧？那我们就一起改变命运。改变。只要和你在一起，我就什么都不怕了。屁股还挺翘。你还是好好看看这个吧。陈颂他就是个专业的商业间谍。
他以前不是这样的。人总是会变的。难以置信。虽然现在我们知道他的底细，但就是没有证据。那怎么办？我有个计划。早上好。早。你不用有什么负担的，我没关系的。好。那我先走了。好。你电脑能不能打开？别急，我来看一下。你那能不能打开？我也不行啊，没有打不开啊。你们行不行啊？打不开。你这个行不行？你怎么样？这个怎么还没好？怎么回事？你们能打开吗？我这边，你看一下看一下。行，那能打开吗？怎么回事啊，东东？4月，我们的电脑都打不开，好像中毒了。怎么会这样？我们的文件怎么办？我做了2周的案子，救命！机密文件都在云端里，应该还好。什么奇怪的病毒啊？再试试，再试一下，再试一下。啊！还没做完呢。哎，这怎么弄啊？这真是。怎么样？找到解决方案了吗？服务器是没有被攻击，但是我们个人的电脑都变成这样了。报警了吗？还没。但是问了技术部的甘总，甘总说没有外部攻击的痕迹，他怀疑是不是我们内部啊？内部啊？谁干的？哪家是公司给的？哎，不是我说的，不要急，淡定，别慌啊！你别小袁，马上催一下技术部，让他们抓紧时间修复。好的，甄总。哎，等一下，我昨天好像在总监的电脑里看到了这个病毒程序。行，那就去检查检查我电脑。我会凭什么见吧？哎呀，这怎么回事啊？甄总，您看。哎，都别围在这儿看了啊！全部回工位去，回去。你先回去。4月，不会真的是端木总监吧？可推什么呀？方不方便给我一个解释？那我去跟技术部的人说一下，说问题的源头已经找到了。行，需要帮忙叫我。哎呀，知道了。喂，甘总啊，上次那个源头已经找到了，你不用再担心了。这个时候告诉我们，该吃饭了。走吧，吃饭去吧，走吃饭，走吧，走。什么事啊4月，中午要不要一起吃饭？啊，你先去吧。
好吧。他果然中了我们的圈套。我电脑出了点问题，现在技术部也没有时间，你可以帮我看一下吗？好啊。现在第一步计划已经完成了，那接下来怎么办吗？目前还不知道他要干什么，希望他能早点动手吧。这几个摄像头，你有时间把它藏好。好，我已经想好藏哪儿了，交给我吧。交给你了，吃饭吧。决定。喂，这怎么这么久？看了。别和我玩嗨了，赶紧办正事。1个星期。好，就给你1个星期，你最好用。新的策划总监呢还在招募，各组就按照现在的工作流程继续推进啊。那个陈松，您说，等技术部把那个系统升级好之后呢，你就跟袁哥一起把之前的数据资料重新梳理一下，要做一份备份，以防万一啊。好的。哎，这方案怎么做呀？哎呀，又开2小时会，先歇会儿再说吧。哎，上次那个邮件你再发回来。哎，好。哎，行。你说这项目又翻到我头上了。哎，那是我要分给我这么难那是有点做的项目。看重了。对呀，需求太……陈松，走了。好，走。你坐吧。你这是因为出来少在想点。哎呀，怎么还不更新啊？哎呀，我现在就是一个没有超能力的普通人。安全第一。我才不怕呢，这不是有你在后面吗？我才不怕呢，这不是有你在后面吗？
原来后面剧情是这样发展的。我东西呢？不是，我东西我也不知道。啊？难道摄像头被人发现了？思月，进来。这是思月，恭喜你升职啦！在新的策划总监到来之前，你就先代理做着吧。我啊，加油！恭喜你啊，思月。啊，代理。好，那白总监，我来给您汇报工作了。你说。现在技术那边呢已经修复好了，然后晚点我和元哥会去把资料再梳理一遍。陈总，走啦。好，那我先走了。好。走，快点。白总监，下班啦！吓我一跳。走。怎么还要这么久啊？好困啊！要不你来弄，我去帮你买咖啡。哎，别，我去买，午饭算你的。它怎么不动了？你看，监控坏了。估计是出了什么故障吧。这么顺利吗？唉，这位呢，就是我们新到的策划总监端木文宇。我说呢，这次客户这么神秘，原来是自己人啊。注意你说话的语气。说吧，找我什么事儿？东西我没拿，
这次我感觉太顺了。事出反常必有妖啊！总之就是我的直觉不太好。你需要我做什么？不在场证明。好。难道暴露了？思月，你最近怎么心不在焉呢？有吗？天上人出事，肯定心不在焉啊！别乱说，我就是觉得端木这件事情有点奇怪，给他发消息也不回，怪担心的。是啊，感觉端木总监也不是这样的人啊。唉，都怪我，都怪我。你还吃吗？我觉得想吓死你。都吃着呢。哟，小白，听说你最近升职了？没有，代理。一样的。王总，你们吃，你们吃。坐吧，坐吧。我先走了。先走了。我也吃饱了。你也吃饱了。我先回去休息。你吃啊。你吃饱什么呀？我吃饱了啊！陈总，等等我。不是，我。坐，正好交代你点工作。墩墩，你真是什么事那么能聊？哎，思月，你跑那么急干嘛呀？思月，你回来了。刚睡醒。喂，月月，方便说话吗？我在办公室呢。大家都在工位上呢。记录时间是半小时前，事情信号被延后了。啊？应该是他断了网络。怎么可能断网？哦，不对，中午有一个补丁升级，应该是那个时候。你们中午都在一起对吧？问一下吧，以防万一。不过先不要透露怀疑程松的事情，免得说漏嘴。跟郑总有说一声。我知道了。墩墩，快来，快来。怎么了，思月？你中午一直跟陈松在一起吗？是啊，我们不是还一起吃饭了吗？然后呢？然后我们就在休息室休息，正好等你啊。没了？没了。好吧，出事了。怎么啦？我等一下再跟你说。哎，进来。甄总。哎，坐啊。哎，假的源代码已经被拷走了。啊，拍下来了吧？没有。怎么办？没关系，端木说了，让我们表现的惊慌失措一点，就这样。他有后手。啊，好。
这个工白思月，这里，你逐个确认。我们把先从你们策划部开始啊。好的，郑总。怎么啦，白总？怎么了？所有人把手机放下。啥？干嘛呀？这是？一个一个跟我到旁边小会议室。墩墩先来。墩墩，到底怎么回事啊？你是不是知道？我肯定知道。前面都快一点啦！快一点啊！真是哎，我也没干过事情呀。谁？这个好，你怎么还抢我？这个好吃。人到齐了，快坐。好，我说两句啊。这次能够平安度过难关呢，全靠大家的帮助。今天我们没有上下之分，大家都是一家人，大家开动吧。哎，来，让我们举杯，欢迎端木将军回来，干杯！干杯！快开动吧！啊，思月，郡主，怎么回事？这是怎么了呀？思月，郡主，郡主，郡主，思月会死啊！刚刚有位先生叫我给您的。哎呀，干这一单能挣这么多钱，怪不得你住的这么好。我不知道你在说什么呀，总监。您大老远过来，也不跟我说一声。好了，证据全齐了。你是真不知道有几台监控盯着你啊！我和思月都盯着你呢。别炸我了，你们的监控是靠信号传输的吧？我一个屏蔽器就搞定了。说说吧，你的上游是谁？总监，我是真的不知道你是什么意思啊。你真就以为只有这几台小监控吗？请问
这几个监控上面有写我的名字吗？还是说能看得出是我干的？资料室的键盘上总有指纹吧？那天我和元哥一起去传输的资料，有我的指纹，不正常吗？你说的对。你可能不知道，资料室换了新键盘，指纹只有这一个。没用的，胶带上的指纹我都已经交给警察了，视频之后再一上传，证据链全齐了。你开个价，你承认了？你到底要怎么样？证据确凿。你诈我！是又怎样？你说你上家给了你那么多钱，他们要是发现源代码是假的，他们会不会搞你呢？喂，你给我的源代码是假的，后果你是知道的。那怎么可能是假的？喂，喂！陈松，为什么？你太让我失望了。思月，别追了。现在的你还有机会挽回，醒醒吧。你人生不应该这样的。这是我手上所有的证据。好，放心，我会为我做的事情负责。所以你和思月是在一起了吗？不是我，不是我。这是思月的手机。秀娟呀，白郡主怎么到现在还好好的？我交给你的任务也不做了吗？马上就成了，主人。务必找到幕后黑手。放心吧，我会保护好郡主的。好。人到齐了，快坐快坐。我说两句啊，这次能够平安渡过难关呢，全靠大家的帮助。是你想再多说一下。我们没有上下之分，大家都是一家人。来，让我们举杯，干杯！快开动吧！端木，端木，将军，端木，将军，端木。结局不一样。这到底是什么啊？2个结局。端木，这什么情况？这里面的人，思月，你我，到底什么情况？陈功业
陈公爷抓住了是你，你是关键。陈总，帮我一个忙，不然4月可能会出事。就因为这个视频？就因为这个视频。这段时间我先带4月离开，我会先把视频删掉，然后你帮我去公司找一个人。找谁？秀娟啊，秀娟。早上好。早啊，早上好，早上好，早上好。早上好。谢谢。哎，你听说了吗？王董被抓了。上次电脑中毒的事情就是他做的。啊？是吗？哎，你说4月他怎么还不回来？都没有人陪我聊天了，肯定是去谈恋爱去。后来陈总怎么样了？他没事儿，我们的源代码没丢，不用操心了，我们就开开心心玩几天，再回去工作。通常不轻易动心，一定是脑袋里接通了一条频率。要是你漠不关心，我会特别意乱情迷，中了你一记，失传已久的爱情秘籍。一个开心的甜蜜的梦飞起，梦里的主角安排是我和你，别太过怀疑，任何事都 call me， 不嫌麻烦，现在全部交给我搞。我习惯这样抱着你，每天送早点都没问题，请不要对我的真心若即若离，习惯这样看如果时间你，能永远停留在这一刻就好了。小星星，你就有魔力，连我都觉得不可思议。总监好。好。总监好。总监好。总监好。你可算回来了。看，给你带的礼物。谢谢。往年人事资料我都看了，根本就没有这个人。公司这些年简历那么多，有的还没有归档。如果秀娟只是曾用名，那更找不到了。网上还有没有其他信息？都查过了没有？哎，你说4月明天就不能不参加吗？不能，不参加的话，可能后果会更严重。你不觉得这个预告片有点像游戏吗？游戏里的人物跟游戏外的我们。这个事情我以后再跟你说。最近的医院车程需要5分钟，明天准备好，就按4月的预告片进行。好。什么情况？走，小点声，小点声。记住，今天我们的任务是拯救4月。快点来！哎，渊哥啊，等一下，你先过去吧。哎，准备的怎么样了？都准备好了。奶茶。好。奶茶来了，大家快点点时间啊！给你。放这儿吧。一切正常，现在大家都在活动区，没有离开。奶茶待会儿应该随机递过来的，应该没问题。
但一定要小心，有人故意拿过来。我会看着他的。好，那我找下之前的监控记录。端木，我跟你说，今天特别奇怪。我进门的时候跟大家打招呼，平时大家都特别热情，但是今天没人理我。我不会累，越过原野，也越过黑夜，白昼遥远的心，怎么啦？微弱的光，没有，是我唯一的方向。思源，这段时间有你陪着我，我真的很开心。谢谢你啊。知道我好就行。如果有一天，我说如果有一天我不在你身边了，你也一定要照顾好自己。我一直在追什么？有你的世界，无论发生什么事情，都不是你的错。在有你的世界，我爱你。一切才为思月，有人叫你。恭喜！今天甄总不在啊，我来宣布一个好消息。从今天起呢，小白就不再是代理了，是真正的白总监。让我们一起感谢白总监这段时间的努力与付出，大家掌声鼓励！谢谢大家，还有证书，恭喜思月！谢谢。吃蛋糕吧。哇，还不错哎，你们从那边拿。馋死了。你呢？记住了，给你。不要喝任何人给你的东西。为什么？思月，我们也来吃蛋糕吧。哦。哎，真的好吃，好吃，特别好吃。来杯饮料。对，把那个都拿。肉真的好吃。我都吃2块了。哎，我跟你讲，这个我看着好久都舍不得买，可贵了。你尝这个巧克力味的好吃。你手机响了。我看应该又是预告片吧。那边还有呢，我带你去看看。终于复更了。不会，怎么会偷吃呢？哎，我们签一个呗。来，我们庆祝白总监，白总监，恭喜，恭喜！将军死了，难道端木他？干杯！哦，快开动吧！我什么？这是一造的 AI 换的，太像了吧？对呀，别说，他们武装还蛮好看的。这是什么剧情？郡主，啊，怎么没了呀？怎么会这样？是他。记住了，不要和任何人给你的东西，无论发生什么事情，都不是你的错。难道端木早就知道了结局？我爱你，思源。端木，不要喝。你疯了！我就是不想让你出事。
告诉我，我们一起解决嘛。思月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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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怎么了？思月，思月，怎么了？怎么了？思月，思月，思月，怎么了？思月，叫医生啊！你真的以为你能逃脱宿命吗，白小姐？啊！思月，思月，思月！顿顿。